上个星期三呀，这吃完了，这个大壳几乎没有了。对，啊，以前是早晨起来睡觉前，每天上班的时候有两三次都会是大咳，每次咳嗽都是5分钟左右，然后吐出来很多痰。现在这个没了，只剩下干咳了。以前的干咳也很多，你说的是不计其数，现在就是说也明显减轻了，是不是？对，那就是说明显见好了。对，是。那你的这个头疼没再发作，没有头疼吧？没有，也没头疼了。你这个怕冷这个症状呢？也是现在下午的时候就发热。发热了。以前到下午得穿很多衣服还冷，现在都热要脱衣服了，是不是？对。那明显的这个不怕冷啊。这个累这个症状呢，你非常累，非常没有精力，这个也好很多。也好很多。就是说不像以前那么累了。对。累的就想躺下，现在起码说叫你有精力做一些事情了。对。以前要是工作10个小时回到家，估计就得躺床上了。OK， 咳嗽是怎么找到我的？是朋友介绍的，然后朋友之前一直在这针灸，说是非常好。那你感觉到针灸能治你的咳嗽吗？来之前我就没想到，就是能扎一次就见效这么快。是的。那针疗一次你就基本上那个镇咳就没了。对。这是我也感觉到是很神奇的地方。确实是有的时候啊，我们平常治疗很多病，有的时候我们都意想不到，有些病人叫我给他打包票，说哎呀，你给我治疗多少次，怎么能给我治好，不能治好，我都不敢说我能给他能治好，我只说你试试吧。但是有的时候有些病啊，治疗完以后这种神奇的效果，有的时候连我医生我都有的时候不敢相信。你确实你这个效果非常好，那种咳嗽就止住了。行，那再自己是把你的体质再这个调一调，好不好？好的。